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杰伟。我们今天要干嘛呢？我们今天就是要来玩 GTA。对啊，没错。我们今天玩 GTA 的用意呢，大家没有看上一集的话，请看上一集车子特技表演啦。我今天呢就是飞机来实验看看。哎，锦星哦，厉害？不厉害，一点都不厉害。锦星啊，死！就这台了。我们看可不可以飞起来？可以的话呢，从这里飞起来。好，大家一起看我这两个奶头。好，没事的，但我没有讲那句话，大家请不要介意。好，我们现在马上就去起跑位置吧。Come on！ 等一下，各位，飞机冒烟了，所以我该去换一台啦。好，我们现在马上去测试另外一台。各位，我现在已经到了这一台飞机的这里了。好，我们现在马上就起跑点。各位，我们现在好像已经到了吼，就从这里开始起跑。来，我们数到3，起冲！3、2，等一下。哦，那么近了，因为飞机一下就冲了嘛。好，3、2、1，冲！你好慢啊！这样我停一下。飞机在，歪了一边。What the fuck！ 不行，我是可以飞起来，但是已经毁损了，很难转弯。等一下，你慢慢飞。花等一下，现在走情况。哇！开10秒子飞，小心！对呀，他在怎样？又没冒火，等我吧。好，我现在马上就进入起跑点。好了，各位，对不起，因为飞机爆掉，所以应该是下一次再做给你们看啦。在这边很抱歉各位大家，希望呢你们可以见谅。我操，反正时间也该差不多了。好，没关系。从这里，我们先来说明一下这张地图吧。我现在加有几间呢？这个算1间、2间、3间、4间。好，我现在有4间吼。然后这个我不知道红色什么意思。然后这个应该也是算一个机场，没错。对，这个是一个机场。这个也是一个机场。这里还有一个机场，这里对。哇，这里有4个机场。好白痴啊！现在，好，各位观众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按下面的，我帮你做警察。等一下，还没完的。降落用了，现在
我跟你拼了！你这个犯人，给我站住！啊！警察，你在了没？草草，你妹啦！你妹的！现在追我是什么意思啊？现在下叉冲！好，各位观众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喜欢，请点赞或按喜欢。但我希望你是按喜欢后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是结尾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各位观众，之后我还发现这个地方是什么鬼啊？我被警察追以后，我就来到这个鬼地方了。对，每一季都差不多，只是颜色不一样。我们现在就继续往下看吧。公寓啊，这个好乱，乱七八糟。这个是管他的。我被他吓到，我以为那是鬼啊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们下次再见吧。